就系自我们前往嘅打的士地区。现在来到这间是有一尊金身师傅的庙，只是这间探庙当地名字和地图上的名字有点差别。根据地图上的名字就可以找到这个地方。这两位师傅的介绍要再排上。对，现在来到这个是在谁的庙？据说把这边的粉抹在身上可好运。嗯，好，那这边就粉一点点。下来就来到这间在深山处的太庙。